早上好，亲爱的朋友，今日重阳节，最早最美的重阳问候送给所有的家人、朋友、老同学、老战友，祝愿天下老人幸福长寿、健康平安、身体健硕、家庭幸福。重阳九月九，九个祝福送给您：一祝身体好，二祝困难少，三祝烦恼消，四祝不变老，五祝心情妙，六祝忧愁抛，七祝幸福绕，八祝平安照，九祝乐逍遥。九九重阳到，祝福跑不了，送一缕秋风给你，愿他拂去你所有的不如意；送一杯菊花茶给你，愿他冲走你所有的烦恼火气；送一只猪鱼给你，愿他带走你所有的倒霉气；送一条短信给你，愿他带给你欢喜。重阳节快乐，送你一份美丽祝福，愿老人们幸福长寿，愿看到的朋友生活越来越美好，趁着重阳的祝福美马天飞，我先送你最美的重阳祝福，祝愿你抱着平安，拥着健康，抓着幸福，携着快乐，牵着财运，带着吉祥，快把祝福送给家人朋友，愿所有朋友生活幸福，家庭和睦，一生平安，祝大家重阳节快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